我的猫它十分好动，经常会自己跑出去玩。今天它一样吃完早餐，又开心地出门溜达了。由于我们家住在郊区，空间宽阔，也没什么车流，因此我都这样放任它自己到处冒险。反正只要窗户留个缝隙，等到晚上它肚子饿，就会自己回来了。已经10点多了哎，小花怎么还没回来啊？小花，你跑去哪了啊？这么晚了哎。项圈上怎么好像绑了什么东西？这不是绑头发的吗？你是跑去谁家玩了啊？人家还送你小礼物哎，有没有好好感谢人家啊？我看来写个回信感谢他好了。你是小花的新朋友吗？谢谢你送她的礼物，好想知道小花平常都到哪里玩了哦。隔天我将纸条固定在项圈上，不知道会不会收到回信呢？啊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这不是原本的纸条吗？有刮痕呢，好像是一个小屋和一棵树。为什么不写字呢？难道说你朋友是小孩子吗？呵呵。急寻失踪儿童。这个小女孩的发饰，难道说小花，你到底要去哪里呀？等等啊！这棵树和房子，难道说这里就是……后来，警察顺利救出了小女孩，也循线抓住了坏人。据说她已经被绑匪监禁在这里好几天了。如果不是小花发现她的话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可怕的事呢。总之，小花，你这次真是做了好事呢，太好了。